又失去动力了。爱车特斯拉开着开着突然失去动力，车主好无奈，因为故障情况不是第一次。又坏了，这个月第五次。车主说，这辆特斯拉之前就发生过车门故障，开不了，一个月修五次修不好。更惊险的是，1月26号开在86快速道路上，车竟然突然失去动力。突然之间失去动力，哦，然后就只能滑行。如果说今天我是在高速公路上面，我有载客的话，突然之间失去动力，速度降下来，后面可能会追撞上来。台南这名正兴车主去年3月买特斯拉当国员计程车，抱怨车开不到10个月，先是车门故障，再发生失去动力情况，修了2个月，3月份车终于回来了，隔天又出状况，车失去动力，灯不闪，车厢也开不了。他给我的代步车，但是不能营业，还不一样，一定要红牌才能营业。实在无奈，车主说买车是为了讨生活，却状况连连。之前修了2个月，他等于失业2个月，现在又故障了，还在找问题在哪。身材工具上不了工，损失不知找谁要，让他压力好大。可能大量比较强烈的电磁波影响的时候，他就有可能会发生这种情形。大车厂他们在这种应急模式上，他们就做的比较完善。在你发生你车上可能有机械故障或者是电子零件故障的时候，你的车辆还是能够继续缓慢的行驶。而特斯拉车厂回应，郑先生的车还在保固当中，依保固条款绝对会维修到好。华视新闻刘汉生、林庭阳南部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